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15公视台语台的暗新闻，我是陈怡芝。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风台泰利今仔下晡正行，因暗开始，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会落雨，礼拜到后礼拜2天气拢无稳定。戒毒戒严36周年，总统蔡英文去视察新店戒治所，宣示政府推动转型正义的决心。美国众议院通过2024年国防授权法案，要求美国定出飞弹军售送到台湾的时间表，嘛要加强甲台湾的合作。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今年第4号风台泰利伫下晡正行，气象局预告风台会加向广东，未直接影响到咱台湾。不过，因暗开始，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会落雨，礼拜到后礼拜2，全台湾的天气拢无稳定，可能会落地阵雨或者是雷公雨。日头照炎炎，台东重滨早起出现37.4度高温，伫台南东湖、屏东三地门、台北市辖高温又拢超过37度。不过，随着今年第4号风台泰利形成，台湾周边环境场转做低压带，高温小可下降。这方面伫拜六暗时了后，天气也开始无稳定。进入台风泰利的范围大概是在我手指的这个位置在南海的海面上。那它也逐渐的会慢慢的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在未来的几天呢，整个季风环流其实会慢慢的往北边移动到我们台湾地区泰利风台未来会向西北西往广东的方面来移动，对台湾无直接影响。礼拜开始到拜2是相对较接近台湾的时间，东半部、东部加北海岸落雨机会较悬，其他所在也有阵雨。无落雨时阵，高温依然大约有35度，感觉较翕热。拜3了后，各地水汽慢慢减少，不过菲律宾东方海面依然有扰动，无排除20了后又有风台形成。20号开始菲律宾东边才可能有另外一个低气压发展的这个机会。较长的资料甲咱讲，差不多咱甲2倍进前南海这边的水汽较济。专家分析，这阵有报资料显示，到7月底了后，大环境对台湾落雨较不利，如果等下到高温真热的天气形态，一直持续到8月中，提醒民众以外爱节约用水。记者综合报道。最近日头真下，天气是热到强要北皮。7月到今，因为热伤害去互医生看的都超过400人。有老大人为着要省钱，唔敢开冷气，怎热甲着煞。毛民众透早出门，因为天气愈热，伫路边昏去，加在警察经过，紧甲送去病院。看到路边有民众倒伫涂骹，关键赶紧通报医救，主动野护上家遮。这件意外发生伫13早起9点外，高雄有一个姓陈的查甫人，本来要去银行办代志，好亲像因为天气伤热，致使心脏无爽快，全会晕落。好在在迄个时阵有员警发现，赶紧送医，才救回一命。当时陈男表情十分痛苦，并表示因天气太热曝晒而引发身体不适。严警惊觉陈男状况不对，并立即主动撑伞替他遮阳。热天温度真悬，因为热伤害送医毋若一件。根据卫福部的统计，敢若今年7月初1至13，热伤害就医到406人。3种调煞防治中心进前有接到3例调煞病例，其中2例是长者，因为省钱伫厝无开冷气，听候厝的人发现的时阵已经昏倒伫涂骹。2个人送医了后，随插管带入去加护病房治疗。就有点像汽车停在室外。汽车停在室外，隔一段时间之后，可能温度会升到40度、50度。室内也是一样，如果太阳晒进来，没有冷气又不透风的时候，温度反而会比外面高。医师提醒，调煞甲温度、湿度拢有关系，室内伤拗翕，无法度降温，这拢是危险的因素。尤其是长辈伊的循环无好，用手摸伊的额头，无一定会当了解真正的温度。建议爱加注意伊讲话甲反应，更较爱注意独居的长辈。民众出外时阵，上好爱摇雨伞是地膜随时补充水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联邦众议院通过2024年的国防授权法案，总金额有美金8740亿，其中包括要求美国国防部要提出汽车反舰飞弹送到咱台湾的时间表，另外嘛要加强和台湾的资讯合作来对抗中国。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219 and the nays are 210. The bill is passed without objection. A motion to reconsider this is laid on the table. 众议院通过的国防授权法案版本，加台湾相关的修正案，包括执行国防部提出运交更侪汽车反舰飞弹予台湾的计划，安尼无要靠10%的国防部官员出差费用。
台湾海空军包括 F-16战机、机人级驱逐舰，也加部分升降级、加这样级的巡防舰，拢有发射鱼车飞弹的能力，会当伫海上阻挡敌军的水面舰艇。国军目前已经有这型飞弹。美国国防部通过的新版国防法案当中，要求国防部行政部门补充更加侪共型的飞弹，强化台湾的反封锁能力。另外一项修正案是伫众院军事委员会送到专院表决前，都参考众院中国事务委员会意见，加伫法案当中。针对中国透过网络散布假消息，也甲骇客的行为，危害到台湾甲美国的安全，政界条文要求行政部门强化甲台湾伫治安防护的合作，共同阻止中国伫虚拟空间的渗透。也有就是明文规定，未来台湾现役各界军官访问美国期间，会当穿正式的军服进行军歌案，也加参访的交流活动。若是表决前就引起重大争议的条款，大部分是属于美国的内政问题，亲像共和党主张女性官兵人工流产，也是跨性别人员接受荷尔蒙疗法，相关的医疗甲交通费用爱下减甚至删除。两大党对这议题会当讲是差真济，所以预定后礼拜民主党占较赢面的参议院表决的时阵，也是有袂少变数。公司新闻请家人编译。今仔日7月15是戒毒戒严的36周年，总统蔡英文甲监察院长陈菊去视察矫正署的新店戒治所。这问题是军人的感觉，捌关过政治犯，即马是列作不期为止。蔡总统这撮视察嘛宣示讲，政府推动转型正义的决心。矫正署新店戒治所前身就是新别国防部军人家觉，捌关累进黄姓界顶政治犯，即马被列为不期为之万化利用，尤其监狱内底这些塑像保留到即马。总统蔡英文选伫7月15戒严36周年的时阵来这宣示政府推动转型正义的决心。藉由对历史和真相的了解，我们才能够追求正义，促成和解，让台湾走出威权的阴影，成为一个更自由、更民主，并且可以保障人权、实践社会正义的国家。民进党伫为所离婚的老爸所启动也不关伫遮，即摆甲其他政治受难者斗阵当的这所在感触诚济。同款是政治受难者的监察院长陈菊表示，军事审判充满血甲泪，这不期为止也是未来人权教育重要场所。转型正义能够落实。更重要的，让我们的世世代代知道，台湾的民主是一代一代不断的努力追求，才有今天。近期来，我们被提出不义遗址保存的条例草案，来彰显这个国家对于不义遗址保存的重视。促请会改变了后，由行政院各部会承接任务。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会保存全台不期为止，加速落实各项转型正义工作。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2024年的总统大选，民进党明仔载要办全国党员代表大会，赖清德是上准9日共识甲两化服务的议题。若国民党侯友宜甲民众党郭文哲，明仔载伊拢要参加公平正义救台湾的活动。那边两党是要拼啥事？赖清德当选，赖清德。这是全国业界赖清德后援会成立大会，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伫全大会前积极造势，强调目前国际趋势是徛美国民主阵营这边，台湾应该行正确道路。炮会上准那边9日共识，加展开互补议题。还在提接受9·2共识，还在接受一个中国原则，这绝对是不符合台湾未来发展的利益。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们要求重启服贸，真的是台湾应该走的方向吗10日前，立委黄国昌、网络名人馆长陈志涵要伫凯道举办公平正义救台湾的活动，那被总统参选人侯友宜甲郭文哲拢会参加，两个人共场拼人气。侯友宜先伫面册提出5大主题政策，嘛表示拄到郭文哲会真自然讲话直接。大家彼此见面，如果有机会碰到，就会互相打个招呼。我们大家一起来面对7月16号司法改革、居住正义的议题，大家一起让没有办法做到的民进党能够下架。本来就不可能1、2、3，那全台湾都是我们的支持者，不可能嘛。我们不会演的，我们本来就是一开始就是北部支持度比较高不过我们会努力的，我们慢慢把影响力往中南部来扩张。
民众党主席郭文铁最近正过来行南部，到草屯办事处显摆，也希望会当甲支持度有关。面对拿白合这议题，郭文铁讲，这经讲半年啊，不过拿白合想代表哪到底是要合什么？若是拿白合的底线，都是希望台湾会当更较好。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马英九用基金会名义邀请中国包括北京大学、清华大学等等，拢总37个师生来台湾交流。规团要带8暝9日，若今仔日头一个行程，就去到竹科参观台积电的创新馆。北京大学党委书记郝平甲来自北京大学、清华大学、复旦大学、武汉大学甲湖南大学总共37名师生，15中度入境台湾，申请特专会设置的女学生是进入来历。伊是摕过21次倒球世界冠军，2016里约奥运金牌得主，2021年退役的倒球名将丁玲。他也是北大的现在的学生，那当然是担任这次学生作访团的团长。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肖玉琴表示，这摆交流团是蔡英文总统执政以来两岸中段交流头一个大陆大学的代表团来访台湾，对两岸和平甲舒缓紧张的情势有重大指标意义。交流团一日到台湾，就坐游览车直接来到新竹，来到新竹科学园区的台积创新馆。新竹县政府是由教育局长杨群竹来接待。让我对于企业，包括对于这个晶片的制造，包括整个的过程有了更深的理解和认识。你去内底参访，大家并且伫 TSMC 标志进前来翕相。复旦大学学生好说讲，头一天来，感觉台湾天气真好。头一摆来台湾正极冬，希望此行能看到台湾当地特色，加更加多青年同学交流。我其实非常期待去到东华大学，因为有听很多朋友说东华大学的景色非常的优美，然后我们也非常期待可以过去看一看。而且我自己是比较关心环境方向的一些议题，最期待的可能还是这个对于这个美食，对，然后我觉得也非常期待能够和这个台湾的同学们有更多的一些体育上面的交流。9天8暝的学术交流，大陆学生的拜访台大、政大、文化、东华这大学，也去夜市啊、泰鲁阁、高雄啊，虽然进前经过波折，也不过肖玉琴感谢蔡政府最后核准，也希望能顺利甲行程行完。记者综合报道。台铁每年都要公司化，到时会开500-600个课。今日透早铁道产业是办联合征才，台铁、高铁等等50间厂商拢来排打找人才。不过民众是真丢毒，因烦恼讲台铁公司化了后，员工的福利会求水。满满200参与厂商甲道路客甲满满，有厂商嘛伫咧现场在面试。这场交通铁道史上第一届联合征才，伫咧高雄科技大学举办，结合着国内主要铁道运输公司、各大工程、设备供应商等50间厂商。他们现在都已经在面试哈，所以在这个地方提供了300个铁道的职缺，好让大家可以直接面试。那未来如果你跟他有更兴趣，也可以到他的公司去做2次面试。铁道业。我想说来研究一下最近未来铁道的一些相关资讯。台铁每年要公司化，预估会有500个到600个人力缺口嘛来参加这届征才。公司化未来人力的招募会改做是公司主办来取代现有一档一届的铁路特考，但有民众烦恼公司化了后福利会求水。它的优势在哪里？我还不知道它的优势，就是它吸引的在哪里。我们的福利待遇都会比照目前现有的国营事业的相关的一个规定，所以也会在一般业界的水准之上。那福利的部分，我们也积极的在争取台铁强调，公司化袂影响到员工现有的福利，嘛会努力来争取更加侪照顾员工的补助，和优秀的人才愿意投入到轨道运输的服务。记者王刘婷、陈显坤高雄报道。来看诈骗集团实在是出头了了，即马连车头内底民众藏物件的铁တူ啊，嘛成做犯罪工具。今年已经抓到37案。诈骗集团会假做要征才，要求引头路的人甲银行卡藏伫铁တူ啊内底。甲民众的口罩骗走，摕来洗钱。中华台铁7道火车站大厅藏物件柜仔，互人大封条，暂时停用。原来这个柜仔进前变做犯罪工具，诈骗集团上阵柜仔较要价定定无人惊较高，假讲要救济汇款的名义，要求民众甲提款卡藏伫遮，再搁找人来提卡，再搁用通讯软体要求民众提供卡片密码。提款卡应该放在皮包里，不应该放在货
火车站置物柜随便让人拿走。铁路警察局加强巡检，甚至搁放移防诈骗的录音带，不过也是有民众防骗。监视器的画面就看到台铁丰原站放物件柜仔头前，一个查某人一面看手机啊，一面拍开柜仔，搁放一包物件入去。无偌久，就有一个查某人去拍开共一个柜仔提卡。警方表示，今年已经伫各车站查到37件类似的案件。他们要求民众将提款卡放到置物柜里面，并提供密码。事后，诈欺集团再派车手到这个置物柜里面将提款卡领走。洗钱防治法修法之后，只要交付自己的提款卡，直接是洗钱的行为。警方提醒，新修正的洗钱防治法实施了后，无正当理由把小货提供给别人使用，可能会面临有期徒刑。虽然诈骗的方法一定换新，不过只要是予人要求交付提款卡，民众一定都要提高警觉，避免户头互不法集团提去利用，家己都要搁面临刑责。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国际帆船赛今仔日起过，有几若10只船为爱河湾出发，要比速度。那高雄市长陈其迈嘛带市府一队，甲议会一队一车拼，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卖。那爸比亚相解答，由高雄市长陈其迈甲议长孔如霞各自带队团队驶向外海，两船一队一队抗，要伫8海里的比赛内底来比速度。风速10.6节，目标在我们正前方。这场友谊赛开始进行，8、6早起就高雄国际帆船赛伫举行，经由空气画面看到海面上滚了10只国内外大型的帆船，每只船代表一个团队各自合作来比速度，希望摕冠军。而且比赛团队也伫8、6下晡2点左右陆续回航。第一次参加就蛮刺激的啦，因为在船上就是都要同心协力啊，大家把自己的工作做好，然后有一点失误的话，可能就会船速就会变慢，就会落后了。然后角度不对，就失之毫厘，差之千里。其实这个活动现在推广起来比过去我觉得，简单很多，然后也应该是说大家的接受度也很高，也大家越来越认识帆船。高雄国际帆船赛今日头一摆甲大流杯国际帆船赛、平湖岛帆船赛串联合作，总奖金是20万块。参赛人讲，帆船赛考验的是团队的配合，也有临场的反应，是相当健康也有意义的活动。也认为高雄身为海港的城市，更加应该多多来提供帆船这类亲近海洋的运动，让各种比赛拢有机会伫高雄举行甲推广。记者综合报道。中华王景渔火节嘛是今仔日起过。连续2天要放落航蚵仔，现土现行当地特产珍珠蚵。虽然天气是真热，不过今年游玩社4800人报名参加。铁网仔顶面放真侪粒有壳的蚵仔，用火炭一直烘，免偌久的时间，蚵仔壳一个开，内底就是真鲜好食的蚵仔。民众拢唔惊烧，赶紧食。你们哪里来的？台北。台北啊！一大早就开车赶下来。今天太阳特别大，不过我觉得可以这样来参加活动还不错。今年的中华王景渔火节15日开始，早起有不少民众规家带来参加上千人的烘青蚵仔活动。不过日头赤炎炎，也会烘蚵仔，大人囡仔拢规身骨干。也不过活动现场烘的珍珠蚵仔是当地特产，而且拢真鲜。报名活动一推出，名额也是一个下都拢报完了。来家还可以参加我们的深度旅游，真正了解到这块沿海地区它的好、它的美哈。那欢迎我们的乡亲利用机会来家。虽然天气很热，烤客有一点热，但是呢，像这么新鲜的烤客哦，你只有在我们的彰化王宫才尝得到哦。王景渔火节青人封路的烘蚵仔活动已经进入第19年啊！今年开放4800人报名来参加，封路700公尺，总共传2400大斤的珍珠蚵仔。中华县6月初讲，王景渔港今年伫农委会金港渔港的环境评鉴中得到最佳人气奖，同时也是中华北京之一。希望经由王景渔火节的活动，继续推广当地产业和观光。记者综合报道。咱去庙里拜拜，定定会看到36卦奖，也就是天兵天将。即阵台南文资处请3位剪念、彩绘甲插绘艺术等功夫，用卦奖做主题来创作。希望透过展览，互民众欣赏咱的传统工艺。
手提乾坤拳坐伫咧灵顶悬，伊是李元帅，嘛是大家俗称的三太子。整个雕刻无论是寸尺大细，也是雕刻手法，拢做甲真有路。但是文殊处头一届甲剪黏、彩绘甲插花的工艺师做结合，伫总衙艺文中心办特展。艺术因以36观众做主题，创作家己独一无二的工艺风格。我还是坚持用我传统技术做一些传统的东西，把它给留下来。那以后给一些想学习枣花技术的一些学生啊，一些年轻人来可以做一个参考。他们在一些诠释上面，在美、在艺术、在姿态，甚至他们对于脸部表情、他们的神兽坐骑等等这一些方面，他们发挥他们艺师个人的一些创意。36观众伫咧台湾表演定定看会到，是道教行妖独舞的天兵天将。有人讲参北斗七星有关系，就因为安尼观众有真多元的角色，互艺术因有真大的发挥空间。其中廖庆将艺术甲作品做新的变化，用现代动物参团水中的成熟形象做结合，增添观赏的趣味性。一般咱若假使讲无经过去甲伊营造吼，啊你看伊嘛是讲平常就骑一只马啊，吼，伊是骑一只马，但是我该骑一只机灵。这个展览展示上百的作品，艺术应用2-3天的时间才完成。文字曙光，大家伫咧展览中会使去观察艺术无共工艺表现的特色。记者李成武台南采访报道。天气报你知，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27度到36度，中部地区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26度到35度，东部地区26度到33度。华岛地区26度到33度，各有未来3日的天气。日本有一款特别的地下爱豆的文化。一寡查某囡仔穿甲高水，伫咧舞台顶唱歌跳舞，有真侪市场的支持者。稍等4点半，青春咱的梦就要带大家来看台湾的美将受到地下爱豆影响，找出家己的梦想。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